做木耳炒玉米粒。女儿说最近吃肉太多了，所以今天做一个清淡的素菜。这是泡发好搓过水的木耳和冰冻玉米粒。先把木耳稍微切一下，切一些蒜片，热锅加油，把蒜片倒进去炒香。木耳倒进锅里炒香，加一点点黑胡椒粒，蒜盐，玉米粒加进来，加一点点水，加一点鸡精，蚝油，生抽，糖，尝一下味道，有点淡，再加一点点蒜盐，起锅前加一点麻油，起锅，尝尝味道，非常清爽可口，玉米的清甜，木耳的爽脆，还有淡淡的蒜香味儿，喜欢就试试吧。